过后，南部的朋友要注意强风豪雨，因为现在呢，台风杨柳的中心正在登陆，台东首当其冲。富冈渔港已经炸出了10几米高的巨浪，防波堤瞬间灭顶，在市区出现了狂风强雨。屏东阿朗伊也出现了巨浪倒灌狂抽200公尺。气象署预报，在午后的风雨还会暴增，可能会刮出16级的毁坏性暴风。到了下午，南部会出现紫暴的雨量，海陆全面戒备。 大浪猛烈拍过来，炸出超高水花，防波堤瞬间灭顶。杨柳台风直扑台东富冈渔港，大浪超过3层楼高，刮起11级强阵风。那整个台风的暴风圈就已经是在我们的头顶上，已经开始影响了整个台东地区。 台东市区也出现狂风，民众逆风艰难行走，差点被吹走，撑伞也没用，整枝开花剩骨架。 太麻里的音乐季舞台被大浪吞噬，几乎快被卷走，舞台架子支离破碎，到处冲刷，想抢救根本靠近不了。风力强劲，9级阵风一扫，把台东县政府的玻璃门直接吹爆，玻璃碎满地，一度吹出14级阵风，国家级警报狂响。杨柳台风直接穿台，台东首当其冲，根本是地狱倒霉鬼，还可能刮出16级毁坏性暴风，尤其是在台风 中心比较靠近的台东的沿岸、绿岛跟兰屿，我们不排除可能会有15到16级的阵风出现。海水冲进来了哦，弹桨冲进去了，冲进去了。屏东跟台东交界，黄泥色大浪狂冲，巨浪倒灌，夹带漂流木往上冲了200公尺，触目惊心。而屏东三地门湍急溪水狂冲桥墩，但仔细一看，桥墩怎么裂开了？ 原来是树枝产生错觉，真的是虚惊一场。杨柳暴风圈出路后，嘉义以南午后风雨将暴增，豪雨轰炸到紫爆。尤其是南部的内陆地区，风力呢也会显著的增强。那我们预计在今天，在花东的山区、高屏的山区，可能会有大豪雨等级的降雨出现了。台风过境直扑台东，带来狂风暴雨，大浪砸过来，炸出10几米水花，真的有够恐怖。记者综合报道。 我是王一仲，新闻的产业带给我满满的使命感，不论是贴近民生的议题，或是国际的话题，我都能够精确、真实传达最完整的资讯给各位观众。当然，更多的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